朋友们，这是我刚做好的熟食啊，迷你八爪鱼，这个是生的，给你们，然后就牙齿清理好的，内脏也清理好的。然后今天给朋友们来一个福利套餐，这个是我们家迷你八爪鱼，每包半斤装，清理好的啊，回家怎么炒都好吃。来上2包大个的鱿鱼须，然后这个是特别脆口，给你来上2包。然后就是说我们家这个大个扇贝肉，给你来上2包，每包半斤重的，带黄率特别高。花甲肉呢，这1包是1斤重，这个回家炒韭菜、涮汤都是特别美味。另外下单的朋友们，我再送你们1包开泰即食的海藻，今天总共是这么多，只需2个9，给你免邮到家。喜欢吃的下方小黄车点开直接拍哦。